95%的人都不知道，其实音乐是通神的。我们中国古代的要是这样写的，你会发现它是音乐的乐字，上面加了个草字头。中国人用药如用兵是非常小心的，可是音乐却可以像药一样的入五脏。黄帝内经中有一句话，天有五音，人有五脏，五音对应五脏，在我们中国古代叫宫、上、角、徵、羽，分别对应的是肝、心、脾、肺、肾、木、火、土、金、水、的、瑞、咪、发、嗦、1、2、3、5、6。音乐的频率分别对应了五脏的频率，所以很多人唱歌五音不全，就是他的身体当中的某一个部位产生了一个不和谐的声音。所以我们会发现一个很奇怪的事情，那些指挥家、音乐家、歌唱家基本上都是很长寿的。原因在哪里？他们间接地用音乐将自己的生命健康达到了一个非常和谐的境界。那么你理解这个概念以后就知道，多那个声音它就入皮，它的声音很浑厚。比如说十面埋伏，比如说春江花月夜，脾胃不好的人就可以多听。ring 那个声音我们中国叫做商，它是入肺的，它像敲击金属的声音，所以肺是属金的，它的声音是强和清脆，就把那个肺气当中的浊气排了出去。所以中国有一首歌叫《阳关三叠》，就是以瑞作为主旋律的声音，咪那个声音是入肝，我们中国它叫角。那么这个时候的话，你可以多听什么声音呢？比方春之声、渔舟唱晚，天气预报以后的那个声音就是渔舟唱晚。你会发现已经持续了差不多30多年的时间，死活没有办法换掉，因为它特别能够平复我们每一个人的肝气。那么说那个声音呢，在我们中国内经中叫做止。止这个声音它的特点是和你的心脏和你的神经系统很容易产生共振。比如说阅兵式所用的解放军进行曲，就是以止为主旋律的声音。你会发现你听完以后非常容易亢奋，当你神经系统出现很焦虑、很疲惫、无精打采的时候，这个音乐就会帮助你提升你的精神状态。比如抑郁症患者，你就最好多听这种音乐。最后一个是羽毛的羽，它属于一种凄凉，属于一种很平稳、很入肾的这种声音。啦啦啦，小孩子最喜欢唱，因为它肾精特别足。那么大家可以多听一听梁祝、二泉映月。音乐是有能量的，好的音乐可以陶冶情操，让人心情愉快。有格调的人，长命100岁的人都喜欢音乐。音乐可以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美好。尼采说，没有音乐的人生将是个错误。音乐是人类最古老也是最日常的艺术活动，还提示通过母亲的歌谣感受生命的欢喜和愉悦。青年时通过动感的流行乐抒发生命的美丽和愁苦，年老时
通过沉静的古典乐回忆生命的美满和遗憾，即使到达生命的终点，还能通过哀乐或者安魂曲表达生命的感叹与留恋。但是越是熟悉的，越是陌生的。很多人听了一辈子的音乐，其实对音乐并没有多少了解。听音乐不仅可以放松身心，缓解焦虑、减压的效果。有相关研究表明，长期听高品质的舒缓音乐，甚至可以让你的身心更加健康。音乐可以是让人快乐和满足的源泉，但也有许多其他心理上的好处。音乐可以放松思想，使身体充满活力，甚至可以帮助人们更好地控制疼痛。音乐可以影响思想、感觉和行为，比如说你听到自己喜欢的摇滚歌曲时会感到很嗨，或者被一场温柔的现场表演感动得流泪，那么你就很容易理解，音乐是可以影响情绪甚至激发行动的力量。音乐对心理的影响其实很广泛。音乐疗法是一种干预手段，有时用于促进情绪健康，帮助患者应对压力，促进心理健康。有一些研究甚至表明，你对音乐的品味还可能会反映你性格的不同面。提高认知能力。有关研究表明，当我们专注于某件事情时，播放背景音乐可以提高我们在认知任务中的表现，尤其是对老年人效果更明显。一项研究发现，播放更欢快的音乐可以提高大脑的处理速度，而欢快和低沉的音乐都对记忆力有好处。所以下次当你在做一项任务时，如果你想提高自己的思维能力，可以考虑在你所在的环境中播放一点音乐。我建议你选择器乐，比如新世纪音乐、冥想音乐、古典音乐等，而不是那些歌词复杂的流行音乐，它可能会让人更分心，而可以减轻压力。长期以来，人们一直认为音乐可以帮助减轻压力，尤其是当下社会流行的冥想音乐。很多职场白领人士也都非常热衷听这样的音乐。这些音乐旨在抚慰心灵，缓解身心压力。幸运的是，这一趋势得到了研究的支持。听音乐是缓解压力很有效的方法。在2013年的一项研究中，在同等压力环境中，将参与者分为3组，然后进行了心理社会压力测试。第一组参与者听轻松的音乐，第二组听潺潺的水流声，第三组则不接受任何声音疗法。结果表明，听音乐和听流水声对人的压力反应有影响，尤其是自主神经系统。那些听过音乐和水流声的人，往往在受到压力后恢复得更快。可以辅助减肥。音乐最令人惊讶的心理好处之一，是它可能是一种有用的减肥工具。如果你想减肥，听柔和的音乐和调暗灯光可能会帮助你实现目标。根据一项研究，在灯光较暗、播放轻音乐的餐馆吃饭的人，比在其他餐馆吃饭的人少吃18%的食物。研究人员表示，
音乐和灯光有助于创造一个更放松的环境。由于参与者更加放松和舒适，他们可能会吃得更慢，并且更能意识到他们什么时候开始感到饱。你可以试着在家里吃饭的时候放一些轻音乐来练习。通过创造一个放松的环境，你更有可能吃得慢一点，因此很快就会有饱腹感。4. 提高记忆力。许多学生喜欢在学习时听音乐，但这真的是个好主意吗？有些人觉得在学习时听自己喜欢的音乐可以提高记忆力，而另一些人则认为这可能会分散人们的注意力。研究表明，这可能对提高记忆力会有所帮助，不过这取决于多种因素，包括音乐的类型、听者对音乐的享受程度，甚至听者在音乐上的训练程度。在一项研究中，没有音乐基础的学生在听积极的音乐时学得更好，这可能是因为这些音乐在不干扰记忆形成的情况下，引发了更多的积极情绪。然而，受过音乐训练的学生往往在学习测试中表现得更好。当他们听舒缓的轻音乐时，可能是因为这种类型的音乐不那么分散注意力，更容易被忽略。如果你发现自己容易被音乐分散注意力，你最好在安静的环境中学习，或者在播放舒缓轻柔的音乐的环境中学习，并且声音不宜太大，这个很关键。另一项研究发现，学习一门新语言的参与者在学习新单词和短语时，他们的知识和学习能力都有所提高。5. 帮助舒缓疼痛。研究表明，音乐对控制疼痛非常有帮助。一项针对纤维肌痛患者的研究发现，与对照组相比，每天听1小时音乐的患者疼痛明显减轻。在为期4周的研究结束时，每天听音乐的参与者感到疼痛和抑郁的感觉明显减少。这些结果表明，音乐疗法可能是治疗慢性疼痛的重要工具。2015年的一项关于音乐对疼痛管理影响的研究综述发现，在手术前、手术中甚至手术后听音乐的患者比不听音乐的患者经历的疼痛和焦虑更少。虽然在任何时候听音乐都是有效的，但研究人员指出，术前听音乐会产生更好的结果。这篇综述研究了7000多名患者的数据，发现听音乐的人需要更少的药物来缓解疼痛。当病人被允许选择他们自己的音乐时，疼痛管理结果也有稍微大一点的改善，尽管在统计上没有显著性。6. 提高睡眠质量。失眠是一个严重的问题，影响着很多年龄层的人，它已经不是老年人的专属了。很多年轻人也有不同程度的失眠困扰。虽然有很多方法可以缓解这个问题，但研究表明，听放松的古典音乐是一种安全、有效且不需要花费很多时间的方法。在一项针对大学生的研究中，参与者分3组，在3周的时间里，让他们在睡前分别听古典音乐，
听有声读物和选择什么都不听。研究人员评估了干预前后的睡眠质量，研究发现，听音乐的参与者的睡眠质量明显好于听有声书和没有接受干预的参与者。由此可见，睡前听古典音乐是可以帮助我们的睡眠质量，且没有任何副作用。7. 可以提高动力。你会发现听音乐时更容易锻炼是有原因的。研究人员发现，听快节奏的音乐能激励人们更加努力地锻炼。研究人员让12名健康的男学生在固定自行车上以自己的速度骑自行车。在3个不同的试验中，参与者每次骑行25分钟，同时听着6首不同节奏的流行歌曲。在参与者不知道的情况下，研究人员对音乐进行了细微的改变。他们把音乐按照正常速度、加速 10% 和减速 10% 3种方式播放，然后测量了它们的表现。加速音乐的结果是在覆盖的距离、踩踏板的速度和施加的力量方面提高了性能。相反，放慢音乐的节奏会导致所有这些变量的下降。所以，如果你想坚持锻炼，考虑下载一个快节奏的音乐播放列表，这将有助于提高你的动力和享受你的锻炼方案。8. 可以改善情绪。音乐的另一个好处就是它可能会让你更快乐。在一项关于人们听音乐原因的调查中，研究人员发现，音乐在唤醒和情绪之间起着重要作用。参与者认为音乐能够帮助他们获得更好的心情和提高自我意识。另一项研究发现，通过听积极的音乐来改善情绪，可以在2周内产生效果。参与者被要求在2周内每天听积极的音乐，有目的地改善自己的情绪。其他参与者听了音乐，但并没有被引导有意变得更快乐。当参与者后来被要求描述他们自己的幸福程度时，那些有意尝试改善情绪的人报告说，仅仅2周后就感觉更快乐了。9. 减轻抑郁症状。研究人员还发现，音乐疗法可以安全、有效地辅助包括抑郁症在内的多种心理问题。一项研究发现，音乐疗法是一种安全、低风险的方法，可以减少患有痴呆、中风和帕金森病等神经系统疾病的患者的抑郁和焦虑。虽然音乐肯定会对情绪产生影响，但音乐的类型也很重要。古典、冥想、灵气、新世纪音乐等对改善负面情绪有很大的帮助，而重金属和电子音乐是几乎是无效的，甚至是有害的。10. 提高耐力和表现力。音乐的另一个心理好处在于它能提高表现力和耐力。虽然人们在走路和跑步时都有自己喜欢的步伐频率，但科学家们发现，加上强烈的、有节奏的频率，比如快节奏的音乐，可以激发人们加快跑步的步伐。不仅能在听音乐的时候跑得更快，他们也会更有动力坚持下去，表现出更强的耐力。虽然研究发现，
将身体动作与音乐同步，可以带来更好的表现和耐力，但这种效果在中低强度运动中最为明显。换句话说，普通人比职业运动员更有可能从听音乐中获得更多的回报。那么，为什么音乐能提高锻炼表现呢？因为锻炼的时候听音乐会降低人对努力锻炼的感觉。你虽然工作得更努力了，但看起来你并没有付出更多的努力。当你的注意力被音乐转移了，身体机能的反应变得没有你们明显，比如呼吸加快、出汗和肌肉酸痛。音乐对我们有激发和娱乐消遣的作用，但它也有强大的心理影响，可以改善你的健康和幸福。与其将音乐视为纯粹的娱乐消遣，不如考虑一下将音乐融入到我们的身心健康当中，选择那些给你带来美好感觉的音乐，你可能会发现自己更有动力、更快乐、更放松。有缘人，感谢你看到最后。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随缘加入会员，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随喜转发，传播善知识，功德无量。